碰，很贵。有吗？很贵。没有，我刚刚在查饼干价钱。谁碰啊？我。然后吓我一跳。你碰什么，芭比？对。吃完一包，我再跟你讲多少钱。真假？去掉。我预期它可能很难吃，还是可不可以就是买真的可颂？哦，真的可颂比较便宜，放在家里。可颂没办法放啊，是吗？是啊，我不太好放吧。它胖啊，它没有肉，可以放吧？几天而已。冷冻可以放。不好吃，可不可以？问面包王，可颂面包可以放吗？面包可以啊，可是它会软掉而已。哦，是啊。啊，对不起，怎么弄？我要那张嘞，好吧。啊，你要那张哦，看不到，我要打张脸。深吸一口气，冷静，不能这样，不能这样，冷静方强，不能，不可以。我是宗教，我下次二饼，还好吧？救命！不要啦！好了，就。没事哦，我以为有啊，吓死我了，没事哦，有啊，这样没事。好，天哪，你打什么啦？不要打了，下车了啦。一对对啊，我打三万没事哦。没事，四次装好，三奶六碗都装了，可以考虑一下。好，猜对了，差错了。碰碰，我是碰粉颜色，红棕，贵哦，装，看一下，好，七台，贵，超级贵。娘姐，洪小过问说，如果自摸碰碰胡加四暗克是只能择一，还是可以一起算台数？碰碰胡呢，跟几暗克基本上这两个牌型是没有冲突的，是可以叠加的。例如说你是碰碰胡四暗克，那你就碰碰胡四台再加四暗克的五台。那如果呢，今天你是碰碰胡三暗克，那你就是碰碰胡四台再加三暗克两台。然后五暗克的话，就是碰碰胡四台再加五暗克八台，以此类推。好，有任何问题呢，欢迎在下面留言给我，我会在下一次的赢的牌解告诉大家。喜欢我的影片，点击你的订阅我的频道，我们下期见喽，拜。